城隍爷，城隍爷，一般人没有求道，没有求一贯道三宝心法，死了以后要先到地方的城隍庙，城隍爷那边哦，办出境手续，出入境那个出境手续，然后再到地府去报到。在世间有修行行善的，是被请走的。你如果为恶多端的，做坏事的，会被牛马将军呢？牛马将军呢？牛头马面的将军，牛将军、马将军来用手镣脚铐绑走、抓走。一般都说七爷八爷了，应该是七爷八爷，还用手镣脚铐。抓住，再到那个地府报到，然后受刑罚是到地狱，18层地狱也有更严重的19层地狱，有无间地狱受苦，无间断、无间地狱。所以人要修行，要不断的修行。一般说修行要3辈子，然后才得。跟他说要求道得三宝心法，他听得进去的。那是能够到佛堂听法会，说5辈修行，能够住在佛堂，说是7世修行，能够吃素啦，不吃众生肉啦，吃素食啊，说是10辈子的修行呢。参考正成功大仙结缘信论。一般人没有求道，没有经过名师指点，得了三宝心法，没有被名师开窍，找到灵魂所在，找到真主人，知道眼睛是灵魂之窗，但是没有经过名师指点，没有找到真主人呢。还是要到地府去报道，有求得到。因为名字写在龙天表文上，龙过来接，然后送到天上给三官大帝，再到天堂挂号，再到地府地狱除名，再到地府还是地狱啊？把生死簿里面的名字划掉。所以有修行的话，死后是没不必到那个城隍庙办出境手续的。是有仙佛会带到天上的，一般没有吃素的到弥勒净土的外院，还有男女的欲望，有吃素有立清口愿，有修半道有修行，没有晚到拜德的，死后升天到弥勒菩萨的净土，多帅天宫内院哦，弥勒内院，又没有男女的欲望了。继续修行，将来啊，随着这弥勒，当然下生弥勒尊佛到人世间，那开龙华三会啊，在龙华树下成佛。弥勒祖师被尊称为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要来人世间。圆菩提的哈，视现成佛的话，要先到天道的第4层天，多帅天宫做天主，然后人寿8万岁的时候，到人世间转世，到人世间来，然后成佛。龙华三会，在龙华树下成佛，要赶快大道普传，要赶快求道，求名师指点，得三宝。